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沪深 A 神九球论胜，这是周末了，给大家录制一下本周的盘面情况以及对于下周 A 股的看法啊。好，那么在这里呢，也紧急提醒各位股民朋友们，周末 A 股方面呢是迎来了重磅的利好组合拳的。首先就是商业行情方面是发布了密集的利好空炸的啊，其次就是像国际白银方面啊，我们也看到目前呢已经是突破了100美元一盎司的情况的，直接就是引爆了整个有色金属方面的行情的。那么目前核心观点啊，我认为只有一句话，就是目前的4090点到4140点的这个蓄力情况啊，已经是彻底的完成了的。下周 A 股方面呢，有望迎来主升浪的行情啊。而目前咱们 A 股主线方面呢，仍然是关注大科技以及大周期。咱们目前玩啊，也要顺势而为，买强不买弱，放心大胆去买这两个方向的，这样呢，才能在牛市当中吃得盆满钵满。好啊，那么我们也回顾本周的盘面上呢，其实核心的逻辑啊，就是权重压盘，题材飞天，成长的主升浪已经是形成了定局了。那么本周 A 股方面呢，其实是走出了极致的精准控盘的慢点行情。看似指数方面啊，在我们前面讲的这个4090点到4140点这个附近去做震荡的，但是实质呢是已经形成了自己的独特风格的情况啊，赚钱效应也主要是集中在了题材与趋势的个股当中了。好，那么我们解读第一个点，就是目前的权重压盘只为了慢牛啊，而目前的上证50以及沪深300这种宽基方面已经是被精准的控盘了的。这里呢，在周三、周四我们都是反复的听到的。那么这本质呢，也就是国家队方面呢，为了避免快牛、疯牛的情况，通过压制权重的情况啊，从而控制指数的节奏，同时呢，也引导资金向有产业逻辑的业绩支撑的成长方面去进行聚集，也为了后续啊突破4150点做蓄力的情况。那么第二点就是说，本周呢，成长指数方面是全线走牛的，其中呢，你像中证500、中证1000、中证2000啊，以及像同花顺全 A、平均股价指数等等的这些代表中小盘的成长指数方面啊，都是全面的走出了主升浪的行情，并且呢，整个态势是非常的凌厉的，连续创出了本轮牛市当中的新高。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些相关的指数方面啊，是完美的演绎出了权重指数在磨人，而小盘股、成长股赛道却全面的飞天了的啊！这种慢牛的精髓是表现的淋漓尽致的。第三点就是量能方面，量价配合呢也是夯实了基础的。昨天周五啊，我们虽然没复盘，但是两市的成交额呢也是达到了3万亿左右的啊，重新回到了这个3万亿的这个关键阈值。3万亿啊是一个很大的坎的，很关键。放量上涨的情况呢，也带动了相关的赚钱效应的啊。三大指数方面是全线的站上了所有的均线，虽然是小涨啊，但是轻指数、重个股啊这种表现是淋漓尽致的，所以这也就形成了多头进攻的态势啊。像我们前面讲的4090点到4140点这个震荡区间啊，已经是震荡蓄力成功了的，所以下一周突破的调整呢全部的具备了，接下来是有望去冲击4150点附近的啊，所以咱们继续看多接下来的市场。那么简单来讲一下，就是说本周的震荡行情呢，它并不是调整的，而是为了下一周的主升浪行情啊，提前去做最后的准备动作。其方向上呢，我们还是关注大科技、大周期这两个牛市的主线啊，已经是在整个的震荡行情当中完成了筹码的换手，随时准备迎接下一轮的进攻行情的啊。所以接下来的方向上，咱们一定要选对板块啊，非常的关键。那么哪些板块还是值得我们关注的呢？我们也接着往下面看啊。首先就是商业航天，在本周末的时候，密航呢也是立即的落地了的，也是从之前的题材炒作到了目前的业绩兑现。目前的第二波行情呢，我认为已经是来到了的，因为周末商业航天方面的政策啊，以及技术产业方面啊，都是得到了认可的，行业的发展已经是全面的提速了的。那么目前啊，商业航天方面到底有哪些利好的消息呢？那么别急啊，我们一个一个解读。首先第一点就是马斯克方面放出了大招的，马斯克宣布呢，星舰将在今年全面复用啊，太空的成本已经是降到了目前的1%了，未来几年还计划发射太阳能的 AI 卫星了。这也就直接打开了整个商业航天产业的想象空间了，也加速了目前全球产业方面的节奏啊。好，第二个方面就是咱们的产业方面啊。首先就是南极航天呢，已经是实现了突破的。朱雀3号将在2026年实验火箭回收技术的啊，今年将实现返回加部分的再飞啊。目前高层方面也在力争上游。还有第二个点就是6大商业航天共性的试验平台也是落地了的，未来呢也加速先进的产发啊，全链条的能力。目前的产业规划是正式的发布了的，政策的红利呢也在持续的释放，所以未来的趋势啊，有着政策的背书，整个商业航天呢在下周也是有望迎来再次的爆发的啊。未来整个2026年到2027年，整个行业逻辑呢就是降本提速加批量交付以及应用落地，可回收火箭、卫星荷载与批发、地面终端与应用三大主线呢也将会全面迎来增量爆发啊。还有像卫星制造啊、火箭控制、地面终端等等的这些核心的龙头标的，将会成为未来资金方面绝对的核心啊。所以商业航天上持续的看好啊，这是消息面。好，我们再看到技术面上，对于目前的商业航天方面啊，之前的急跌过后，目前呢也是实现了触底反弹的情况。前期日线级别方面是形成了死叉，以及 MACD 方面也是形成了死叉的。那么到目前20日均线附近企稳之后啊，走了弱反行情。之前在我们解读可能是一个反弹行情啊，但是目前不一样了。目前我的解读呢是认为这第二波啊
很可能就是主力机构的自救行情。为什么这样呢？因为之前的基底啊，还有很大部分的主力并没有完全的抽离的，这也就导致之前的主力方面呢，参与这个板块以及这些个股方面太过深入了的，没有及时撤离掉的话，后续啊还会完成一波大级别的二波行情才会彻底的走掉。所以啊，目前二波反弹，咱们不要担心力度不足啊，主力会自行产生自救的行情啊。所以前期的主力买入的越多，那么后续的二浪三浪就越值得期待啊。所以这也就是我们从技术面上认为20日均线附近企稳的一个原因，并且后续的反弹啊，我不敢保证会突破掉前高，但是至少会逼近的啊，而且目前也是在10日均线、5日均线上面企稳了的。接下来商业行情呢，作为2026年的绝对主线，它的行情绝非短期的炒作啊，其内部的产业逻辑啊、政策红利、资金认可，这是3重的共振啊，所以目前的二波启动预料之中，核心筹码坚决不要放手啊。好了，商业行情呢，我们也讲了非常大的篇幅，我们再往下面看，第3个点上就是大周期有色方面啊，是迎来了标志性的利好的。其中你像白银破百，黄金逼近了5000美元一盎司的情况，目前眉飞色舞的行情啊，已经是又好起来了。那么在这里我也是讲到了国际白银单日大涨7%，在周五的时候也是突破到了100美元一盎司的情况，创出了30年来的新高。以及现货黄金方面逼近到了5000美元一盎司的情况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是吧？现货白银啊，目前是102美元一盎司的啊，还有现货黄金，目前呢已经是4982美元一盎司的，所以也是逼近到了5000美元一盎司的情况。而且啊，像铜铝等等的这种稀有金属、有色金属方面，在周五的时候呢，也是同步的出现了大涨的情况，其中最高幅度呢是大涨到了超4%的啊，所以全球的有色牛市行情呢也是全面的升温，不要担心后续 A 股方面会出现调整，只要外围股市方面啊还有在涨，外围的现货市场还有在涨，那么呢眉飞色舞的行情，在我看来啊并没有完全的结束，咱们也不要去恐高。你像资源民族主义方面的智利、秘鲁等等的，是限制了自己国家的矿产的出口，所以供需刚性呢已经是突出来的。第二点，货币属性的回归，全球央行方面呢是去美元化的，白银、黄金方面也就自然的跟涨了。还有 AI 需求的爆发嘛，这点呢对于铜铝的导热、白银的散热这种需求也在持续的暴增。还有像绿色化的成本抬高，新能源呀这种的用铜量啊是传统行业的3倍的，长期的供需错配是刚需也是必须啊。再有一点就是债务的放水，全球央行方面呢也是持续的放宽了流动性的，像央妈方面已经是放出了7000亿的麻辣粉，这只是开始，通胀预期呢是有望抬高这种资源的价格的。还有避险情绪，这里我们也是反复强调，中东局势加上美联储的降息预期，资金方面呢去抢黄金、抢白银啊，就等于是在抢保险的，因为它本身就具备着避险属性。好了，那么也是结合了这6大因子，所以接下来的大科技以及大周期方面，是我们在下一周依旧是考虑去布局的方向。这2个方面呢，本身就是有的资金抱团的趋势，以及依旧是在上涨行情啊，咱们做好内部的切换就好了的，坚决不要去碰低位的杂毛股啊，没有逻辑的个股也不要去碰。那么下一周呢，咱们操作上应该怎么去操作啊？咱们行情预测一下啊。下周一的话，在我看来呢，大盘是有望结束4090点到4140点的区间震荡的，主升浪的行情将有望正式的提速，以及大概率会向4150点附近这个压力位啊去冲击的。而权重的压盘也会有所放宽，成长题材方面将会有望迎来全面的领涨情况。量能方面呢，只要继续的保持在3万以上的话，赚钱效应呢还会进一步的发散的。核心方面依旧是抱好大科技、大周期这2个方向，不要去碰我们前面讲到的低位的杂毛股啊，以及没有逻辑的个股。大科技方面呢，就以商业航天为主啊，像加了 AI 应用啊、机器人、半导体存储啊这些的细分。技术面上呢，强者恒强啊，5日线上方、10日线上方做趋势的龙头，尤其是像商业航天方面的可回收火箭的，以及卫星制造、地面终端的等等的标的，加上 AI 应用啊、机器人等等的强势连板的个股啊和趋势票，这种情况就适合短线的手友啊去看一下。好，周期有色方面呢，就紧盯黄金、白银为首的这种贵金属啊。至于像铜铝等等的这种工业金属、能源金属、钨、锂、钴等等的这些小金属，都是科技的刚需，属于是上游的情况啊。聚焦于新高的核心标的，一头5日线持有就好，享受价格的上涨以及资金抱团的双重红利的。好，那么最后上咱们操作核心的原则啊，就是轻指数重个股，买强不买弱，顺势而为啊。坚定持有5日线和10日线上方的个股，不要因为指数的小幅的波动啊而比较慌张，也不要因为板块的短期轮动啊去频繁的调整换股。牛市的主升的行情呢，拿住比折腾啊更加的重要的。好了，那么咱们今天该说的基本上也都是讲到的，至于没讲到的地方呢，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啊留言，我看到的话都会及时的回复的啊。那么以上就是咱们周末的复盘啊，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有道理，记得一定要点赞、关注。至于后续啊更详细的操作策略，我们在周末晚上会继续放在内部圈子里面直播的啊，大家记得第一时间观看。好，今天就讲到这里，再见。